第十课，全球化视野中的中国饮食。一、听力。第一部分。第一到五题，请选出与所听内容一致的一项。现在开始第一题。一、台湾一家食品公司根据消费者的不同需求和中秋节期间暑气未消的特点，创新推出了中秋雪月饼。何为雪月饼？雪月饼就是冰淇淋月饼，清凉降温，口感滑爽。此款月饼还精心采用具有保温作用的包装盒，保证雪月饼在一定时间内不融化。这就是这款产品广受欢迎之所在吧。二，中国古老的养生之道最注重季节气候变化，季节不同，饮食起居随之变化。立秋以后，气温由热转凉，人体的消耗也逐渐减少，食欲开始增加。这时候就要科学地摄取营养和调整饮食，以补充夏季的消耗，并为越冬做准备。三，两千多年前的农历五月初五，著名诗人屈原跳入汨罗江而死。老百姓立刻划龙船去寻找屈原，并将粮食、肉粒用竹叶包裹后给鱼虾投入江水中，以防止其吞食屈原。这个传统延续至今，也就有了今天的端午节赛龙舟和吃粽子的风俗习惯。四，这家胡同深处小饭馆的主人是一位英文流利的、有国际视野的老北京人。每逢周末，他就会办起烹饪课堂，教客人包饺子，做正宗的中国菜。他还兼营茶叶生意，所以这里的品茶课堂自然也不能少，让喝惯了红茶加柠檬的外国人也尝尝中国辽阔的土地上栽培出的白茶的醇厚与绿茶的清香。五，看似简单的就餐中蕴含着很多学问。进食时要专心致志，不要边吃边讲话，也不要边吃边看书报或电视，以免妨碍消化。同时要细嚼慢咽，千万不要狼吞虎咽。进食之后不能做剧烈运动，也不可立即躺下休息，可以缓步行走，也可以擦热双手后按摩肚子数百遍以助消化。第二部分，第六到十题，请选出正确答案。现在开始第六到十题。第六到十题是根据下面一段采访。要想身体保持活力，水是必不可少的。可是你会喝水吗？怎样饮水才健康？今天我们请来养生专家吴先生跟大家聊一聊喝水的奥秘。为了身体更健康，人们常常坚持一些所谓的好习惯，但这些习惯和做法反而给自己的健康埋下了隐患。看看这些习惯，你是不是也在坚持做呢？首先，请大家想一想，你认为每天应该喝几杯水呢？不是常常说每天要喝八杯水吗？事实是，喝太多的水也会给身体带来麻烦。一个人喝水太多，容易使身体中的电解质失去平衡，一些水溶性维生素也更容易流失。那么正常成年人每天喝多少水才算适当呢？一般来说，
我们每天需要补充2000毫升左右的水分，但这不一定都通过喝水获得，应该把每天吃的食物中的水分算进去。因此，除掉每天食物中获得的1000到1200毫升水分，我们每天再喝800到1000毫升的水，平均上下午各两杯就足够了。那感冒以后是不是应该多喝水呀？也不是，感冒后如果喝过多的水，导致电解质失去平衡，反而会减慢感冒的康复速度。同时，感冒和发烧时也不宜大量进食。要想感冒好得快，最好少食多餐，或者用一杯温水冲泡维生素 C， 增强抵抗力。水不能喝太多，那牛奶是不是多多益善呢？牛奶照样不能多喝。我们常听说多喝牛奶可以补钙，真相却是多喝反而缺钙。正确的做法是一天一到两杯牛奶就可以满足全天所需的钙了。六，人体每天需要补充多少水分？七，喝水太多会导致什么后果？八，感冒后怎么做是正确的？九，每天喝多少牛奶合适？十，根据本文，下列哪种做法是正确的？第三部分，第11到17题，请选出正确答案。现在开始第11到13题。第11到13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中国肥胖儿童越来越多，这并不是因为中国孩子太能吃或玩太多电脑游戏，而是与孩子的爷爷奶奶有关。有研究报告显示，虽说爷爷奶奶不是导致中国肥胖现象的唯一原因，但他们绝对是非常特殊的致胖因素。在中国，几代人住在一起的现象很常见，孩子与爷爷奶奶共同生活十分普遍。很多中国爷爷奶奶认为孩子胖一点是健康的表现，只有大人才会因为肥胖得病。爷爷奶奶非常溺爱家中的孩子，凡是孩子喜欢的就做给孩子吃，即便是垃圾食品也不在乎。他们不仅给孩子吃过多食物，还不让他们动手做家务。研究人员发现，一些爷爷奶奶并不认可孩子应该健康饮食、适量运动的理论，他们觉得瘦就意味着身体不健康。有这种观点可能是由于他们儿时有过饥饿的经历。十一，根据本文，为什么中国肥胖儿童越来越多？十二，爷爷奶奶是怎样关照孩子的？十三，为什么爷爷奶奶不想让孩子瘦？
第十四到十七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西方流行蔬菜生吃，不少人认为蔬菜中的维生素 C 和一些生理活性物质在烹饪过程中很容易受到破坏，生吃蔬菜可以最大限度地获得营养。其实蔬菜生吃熟吃各有利弊，虽然生吃蔬菜能使维生素 C 和一些保健成分一点不少地进入人体内，但也有缺点，即吃蔬菜的总量有局限。试想一颗白菜切完有一脸盆那么多，不可能一次吃完，但炒熟以后体积只有一盘，吃完它就不成问题了。可见烹调后某些降低了的营养含量可以利用摄入量的优势来弥补。熟吃蔬菜还有一个重要的好处，有些蔬菜品种比如胡萝卜只有熟吃才有营养，因为胡萝卜素是一种脂溶性维生素，只有在加工时放点油，人体才能更好地吸收它。十四，生吃蔬菜有什么优点？十五，生吃蔬菜有什么缺点？十六，为什么熟吃胡萝卜比较好？十七，这篇短文主要讲述了什么？